지워지지도 지우고 싶지도 않아. 이제 네가 면을 봤어. 佛系哥，谢谢怎么送来的礼物，谢谢大家。哎，有点累，没整改是吧？挺好挺好，就怕整改了。感谢谢大家点的小心心哦，谢谢大家点的关注，还有直播时的通知，辛苦辛苦。哎，最近整改频繁嘛，我觉得整改没啥用，黑屏，然后总共轮麦15分钟时间啊，3次整改，就没啥活动了。感谢谢老哥送来的巴掌。然后我们的麦序时间还有8分钟，应该还能给大家带来2支舞蹈吧，差不多。嗯，大家喜欢轩轮也点点我们手机组，然后帮我关注，然后欢迎各位小哥来轩轮直播间玩。然后这个麦序过后，我们就差不多回家正常直播了。嗯，啊，太累了，这个衣服有点。就是不稀罕。好，我们跳第二支舞蹈送给大家。哎呀，半生风雪吹不散花落世界的眼泪，换不回孤雁总要南飞，心事谁了解，会有明月来相随，思念与我眉间有几分憔悴，半生风雪吹不散岁月。
所以整改的点在哪里呢？偷懒的时间，其实我不想偷懒的。不知道他整改的原因，说我有危险动作。不知道哪里危险？能听我讲话吗，宝宝们？没关系啊，没关系啊。大家点点关注，感谢我们飞哥，谢谢夜莺，谢谢屁哥送来的礼物，有危险对吧？不知道是咋回事，应该不是就是衣服的问题啊、就是说我这个就是说我直播有危险啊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危险哦。感谢谢夜哥送来的礼物啊，可能在沙发上危险吧，哦，可能站着啊。感谢的飞哥酸奶茶，谢谢。我们点一下下面的小心心啊，兄弟们。哎呀，坐一会儿。用不用大家喜欢轩宁的手机左上方点点关注，我们电脑用户哥他直播时通知啊。这个麦序过后，我们就回家正常直播了。嗯，你的衣服的原因啊，这衣服多，还能露点啥啊？啊，感谢谢我们刺青哥送来的礼物，谢谢大家。然后麦序还有一分钟时间，再大家跳半支舞蹈就结束了。有崴脚的危险吧？嗯，官方关心我可能是。好，我们再跳半支啊，就好像就没时间了。
大家点点关注哦，玄灵该走了，拜拜大家，提前跟你们说拜拜哦。拜拜。哎，还有十秒，还有十秒，拜拜早了。